海螺，哇塞，海螺在觅食生蚝，让它吃个舒服，我就不给它弄下来。哎嘿，这里又来一个，这里又来一个海螺，哎嘿，收，这里又来一个，哇，吸了好几个，这里又来一个，哇塞，发财了，回不去了，这里又来一个，这个也好小，哎呀，吸的蛮紧，收，这边上，这边还有一只。跑了是不是？水一动它就跑了，水花一动它就跑了。来了，小老弟，哇塞，够大，收，运气爆棚哟！第二，哎，第二只就抓到了螃蟹，差点让它跑了哈。这个个头还可以，花竿，收，上货，靠，尴尬了。软皮的，一夹就碎了。来了，小老弟，个头不是很大，收。好安逸啊！小花盖，攀的地方不应该说是沐浴阳光哈。小海螺，收。这刚才抓的时候忘了拍了，因为它这个东西太灵敏了。你这块儿稍不留神它就跑了，收了，小老弟，哇塞 ，beautiful， 哎，好小，收，真不想让我走呀！你说这块又来一个，哇塞，这个好大，这个，哦，这个都长老年斑了，收获啊！俺都要回家了，这里又来一个，哇塞！哎呦，这个肉呀，肥不肥啊？给它收了。这里上来吧，小老弟，好过瘾吧？屏幕前的你喜欢的话呢，记得帮忙点个赞。抽时间的话呢，可以过来这边找我玩，啊，过来找我带你赶海，体验这种赶海生活。你看那边，石头上面又爬了一只，这里，哇塞，哎，小老弟跑了，不要了，太小。本身也是个头太小，这里，哇塞，来了，小老弟，个头不是很大，海螺，哎呦我靠，你看这个肉呀，哼，真肥呀，